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 AI 简报。今天的 AI 简报涵盖了6项关键进展。Anthropic 的 Cloud Memory 功能已免费开放 ，Google 推出了 Gemini 3.1 和 Flashlight 预览版 ，OpenAI 全面部署 GPT 5.3 Instant。此外 ，AI 人类协作验证了菲尔兹奖级数学证明 ，OpenAI 推出了 Windows 版 Codex，Google 也发布了 Gauss CLI 工具，这些都展示了 AI 领域的蓬勃发展。Anthropic 的 Cloud Memory 功能免费开放，极大提升了 AI 的个性化体验。现在 AI 能记住用户的偏好和项目目标，并提供了便捷的数据迁移工具，让用户能从其他平台无缝导入数据。同时，用户对自己的记忆数据拥有完全控制权，保障了隐私。这项更新使得 Cloud 更加智能且用户友好。Google 的 Gemini 3.1 和 Flashlight 预览版旨在以极速和超低成本革新 AI 市场，其定价仅为每百万 token 0.25美元 1.50美元。性能上 TTFT 提速 2.5 倍，整体输出速度提升 45%， 在专业级推理和视觉理解测试中均表现优异。丢是一款兼具效率与智能的模型。Gemini 3.1 Flashlight 的独特之处在于其可调节的思维级别和强大的多模态支持，开发者能灵活切换推理强度，平衡延迟与深度，处理各种复杂任务。它还能理解文本、图像和视频，并保持 128K 上下文窗口。在权威测试中，其创意写作和掌查询处理能力尤为突出。OpenAI 的 GPT 5.3 Instant 旨在提供更自然、更少说教的 AI 对话体验，它能更准确地理解上下文，直接给出答案，减少不必要的警告。通过改进过滤机制，模型移除了不安全内容，在心理健康聊天中准确率高达 98.5%， 并显著降低了虚构式时率，提升了信息可信度。GPT 5.3 Instant 在安全性方面也进行了优化，在医疗问题测试中虽然总分略低，但更善于询问缺失信息。OpenAI 致力于提升模型在处理敏感话题时的能力，并平衡了实用性与安全性。基准测试显示，在某些非暴力非法行为类别上有所改进，但在其他特定类别仍有挑战。AI 与人类协作在数学领域取得里程碑是突破成功形式化一项菲尔兹奖级别数学证明。AI 代理 Gauss 将复杂的球体堆叠证明翻译为计算机代码，这是 AI 首次完全验证如此高荣誉的证明，为此举为数学研究的严谨性开辟了新途径。Gauss AI 及大家塑了数学证明的验证过程，面对人类团队预计数月才能完成的8维证明， Gauss 仅用5天完成，合并独立处理了24维证明。它生成了大量代码，甚至纠正了原论文中的错误，这标志着 AI 从文本生成转向了对绝对真理的严谨验证。OpenAI 正式推出了 Windows 版 Codex 应用，将 AI 编程辅助支架带到 Windows 原生桌面环境，它支持 BootSL， 允许开发者在不切换环境的情况下高效工作。Codex 还能并行部署多个 AI 代理，管理长时间任务，并集中审查代码，极大提升了 Windows 开发者的效率。Windows 版 Codex 强调安全性，内置原生代理沙盒，确保 AI 代码安全执行。通过 OS 级别控件和文件系统访问控制列表，它严格限制软件权限，它还能自主管理长时间运行任务，将开发者从重复工作中解放出来，专注于高价值创新。Google 的 Gauss CLI 工具为 Google Workspace 管理带来了革新，它作为一体化命令型工具，专为人与 AI 代理设计，能整合 Drive、Gmail 等服务，合并输出结构化 JSON。 该工具提供40多个预见技能，极大简化了 AI 助手与 Google 服务的交互，无需复杂编码。Gauss CLI 工具的工作原理非常巧妙且高效。当用户输入命令时，它首先通过一个2步过程经确识别意图，词先识别目标词以确定要访问的 Google 服务，然后不依赖硬编码的列表，而是从 Google 的 Discovery Service 动态获取服务的最新蓝图。这蓝图包含了 Google 服务的所有特性和设置的最新目录。接着 Gauss CLI 工具会根据这实时蓝图，可在本地机器上立即构建所有可用的命令和操作，最终它会安全地连接到 Google， 并执行用户的特定请求。这所有的结果都会以结构化 JSON 的格式返回。这种高度组织化的文本布局使得人工智能模型和自动化脚本能够轻松地读取。这种动态方法确保了 Gauss CLI 工具永远不会过时，任何 Google 添加的新功能都会自动集成，极大地提高了其适应性和可用性。感谢大家的聆听，希望今天的 AI 简报能让您对当前 AI 领域的最新发展有了更深入的了解。如果您有任何问题或想进行进一步的讨论，欢迎随时提出。